嘿嘿，老天都给老子送钱，这一劫就劫到2波马车，一个公子哥，一个有钱人家的丫头。我沈芊芊，沈家嫡女，我的好父亲宠妾灭妻，早早娶了姨娘。母亲生我时伤了根基，在我6岁时便撒手人寰。父亲对外说我体弱多病，一块发霉大烧饼就把我打发到了山里，幸好被一个好心老道收养。18岁这年，父亲却派人来接我了，替庶妹去嫁给一个缠绵病榻、命不久矣的瞎子。结果回府路上，我却意外被山匪劫持，他们还抓了个和我一样的倒霉蛋。看这不菲的衣饰，大概也是个有钱人家的纨绔子弟。你是哪家的千金？家人寻你该着急了。哼，确实着急，急着让我回去挡灾呢。怎么讲？还不是让我替他们的宝贝女儿嫁给齐家那个病痨瞎子。你不想嫁？换成你想嫁啊？你呢？赶路进城做什么？我也是回去娶亲的，娶一个粗鄙村妇。反正我才不要嫁给一个不认识的瞎子。等回了府，我可不会束手就擒。是吗？那就祝你千万别嫁给那个废物瞎子。多谢姑娘，治好了我老娘的多年头疾，现在生龙活虎，吵着要下山去钓广场舞呢。以后呀，你就是俺们的亲弟兄。还好在山上时跟师傅学了点草药知识。哎呀，举手之劳，举手之劳。姑娘真要走了，不是说回去要嫁给瞎子吗？俺们直接杀过去，谁敢逼你成婚？多谢二位，我能自己处理好。该启程了，2位仁兄多加保重。做个人质都能和绑匪一结金兰，这姑娘是个人物啊！可惜主子你要娶那家女儿，属下倒觉得这姑娘……闭嘴！我以前是个惊天地泣鬼神的受气包，不过这些年认了老道师傅，现在做了居士。师傅说过，修道主打外靠别人，遇事不虚就是干。庄子上的人一个个被我收拾得服服帖帖的。不过现在嘛，我那便宜妹妹和姨娘估计还想着给我下马威呢。等那小蹄子回来，你少搭理我。齐家可是本城首富，要不是齐大公子是个病弱瞎子，这种高门大户哪里轮得到他？他一个不受宠的扫把星，说不是要替我嫁给齐瞎子，他连我沈家的大门都不配进。我沈芊芊，沈家接我回来，不过是为了替庶妹挡灾，嫁给一个短命的瞎子。小时候的我是个人人都可以欺负的小受气包。沈芊芊，我的发簪掉水里了，你去帮我捞出来。可是我不会游泳。让你去你就去，哪儿那么多废话？不然我就告诉爹，是你把我的簪子扔进去的，你们说是不是？是，奴婢都看见了，就是他干的。救命！救命！哼，今时不同往日，我这就去会会我那姨娘和妹妹。可以啊，伙食不错嘛。你有没有教养？父亲未到，你怎可先吃了起来？果然是个乡野村姑，不知礼数，粗鄙不堪。你们说对了，我自6岁时便被迫离开沈府，这些年来的确无人教养。若我是乡野村姑，那妹妹与我身上流着一样的血，也是村姑了。那姨娘就是乡野泼妇。娘，你看她大胆！我如今已是沈家主母，自有教养之责。来人，将大小姐送回房中断食3日，好好跟着学学规矩。不让我吃饭，那就都别吃了。你这个不孝女，若不是要你替女儿嫁人，为父现在就把你赶出家门。谁说我要替你的宝贝女儿嫁人了？我回来是想看看您老是否还健在。孽畜！来人，请家法。大人，齐公子来了。我今日是来看看我未来嫂嫂。其实很久之前，我便对芊芊有敬慕之心，若不是兄长在前，齐二公子清风朗月，他如何相配？哼，又发浪是吧？
看我表演。其实小女从小仰慕的便是二公子，只可惜此生无缘。既是如此，我绝不辜负芊芊，定向家里求来这门亲事。爹，该嫁给齐二公子的是我，沈芊芊，她根本不配。是啊，是啊，齐二公子一表人才，家底也丰厚，跟我们月儿甚是般配。沈芊芊这种乡野丫头，配大公子那种瞎子才合适。我可没答应啊！月儿的婚事在意，无论如何，你嫁给齐家那病瞎子是板上钉钉的事，不然我不介意以你娘私通为由，把她迁出家祠。就这样，妹妹如愿嫁给了齐家二公子，而我则被迫嫁给了大公子这个病弱瞎子。齐家这样的高门大户，大婚期也让新娘子和公鸡拜堂。那齐大公子缠绵病发，此事怕是病重起不来身吧？唉，看来以后齐家是要落在二公子这方手里啊。跟师傅修了这么多年道，还是被深海的千年狐狸算计。罢了，等我见到这病秧子，有的是办法让他退婚。你是齐墨？不是齐萧，你很失望。这话从何说起啊？声音怎么有点耳熟啊？你当日信誓旦旦，从小仰慕我大叔弟，难不成是我听错了？我那是玩笑之语，我有喜欢的人了。哦，总不会是我这多病的瞎子吧？王酷兄，对不住了。回家路上，小女被山匪绑架，一位相貌俊朗、仪表堂堂的公子救过我。我对他早已情根深种。怎么是他？你纨绔兄，你分明就……嘘，小声些。你爹重病，在齐家你被群狼环伺，你索性装瞎装病，放松他们的警惕。而你没病也没瞎，而且还偷偷跑去科考，中榜10拿9稳。是，这么狗血啊！情况我都了解了，说吧，你要我干什么？你方才还说对我情根深重，怎么现在一脸公事公办？干嘛？玩先婚后爱是另外的价钱。我心头确实有个小姑娘，但不是你。那你还长得这么帅，勾引我？她是个很好欺负的姑娘，爱哭的受气包。很好，心头的小鹿撞死了。你倒十分有趣。不要用你的帅脸贿赂我啊！我们事先说好，我给你打掩护，事后你的家产至少分我3成。成交。主母去了，主君病了，您现在是这家里的长辈，那大房媳妇儿听说是个好欺负的软包子，您放心使唤就是。夫人，二姨娘让您去奉茶。姨娘，请喝茶。哼，姨娘，请喝茶。给长辈敬茶要跪下，你个乡下来的丫头，没人教过你规矩吗？准备的什么茶？狗都不喝。你怎敢当面侮辱二夫人？来人呐，家法！主子没说话，轮得到你这个奴才越俎代庖？你敢说我是狗？我可没有羞辱姨娘啊！狗不喝，姨娘喝。来，姨娘请喝茶。你跪下！姨娘可真是贵人多忘事啊！我记得我已经给过你脸了。我朝妾为奴，可发卖。你又不是贵气，和嫡子比起来，你就是奴才。奴才让主子跪，我打你都是替大公子教训你，芊芊，别跟傅姨娘开玩笑了。
附近的。停，张嬷嬷，嫂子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芊芊，你是不是因为我娶了月儿生我的气了？我就是个不受宠的嫡女，你不必巴结我。如今我已经是你的嫂嫂，请二公子自重。东风徘徊吹不散阴霾，说你对齐萧有意，事成后可以成全你俩。你用哪个眼睛看出我对他有意了？你若不是对他有意，为何唯独不打他？大哥，他那身板我怂了行不行啊？伶牙俐齿，我说不过你。齐家人个个有病。成婚后一日，我过得很充实，比如给沈如月的工头涂猪皮胶。好痛！快来人！不对，不许来人！再比如在二房的床帐上放水盘。好凉！夫君，你没事吧？来人！二公子晕过去了。主子，您还是让沈姑娘收敛点吧。沈芊芊，今日之事，沈芊芊，快把门关上！关门！还以为你作天作地凶狠无比，原来还怕打雷。你就没有点害怕的事吗？有什么丢脸的？别怕，虽然你说话缺德，做事也缺德，但我会护着你的。你才缺德！你全家都……我低头的羞怯，却偏不我月色不我月。打雷！我怕。对不起，忘了你要为白月光守身如玉了，我这就滚。这一场踏尽山水，数多少离合。我是这附近农户的女儿，你呢？你又是谁？你们分明是截然不同的人。许秀，去查一查。哎呀，我命苦啊！我把心肝都掏出来照顾人家，人家却骂我是奴才。咱们族里是可怜他残废人，他是嫡子。如今，无缘无故欺负小娘，这般德行，怎可继承齐家家业？我看是随了他娘许氏的德行，那许氏半点当家夫人的娴静庄重样子都没有，就喜欢混在男人堆里。堂堂族老，竟在背后嚼妇人舌根。你要顶嘴！他许氏招蜂引蝶，水性杨花，谁知道他被多少男人近过身？你们一个个嘴巴都腌过咸菜吧？咦，味道这么大！你闭嘴！脑浆子摇匀了再吭声。别以为你长得丑，我就不敢骂你，赶紧出去，不然我连你一起删。母夜叉根本就不是传闻里的受气包，他就是个母夜叉。你不用那么生气，他们早已被齐萧母子收买。没教养的玩意儿才对子骂母，我可不惯着他们。你又是被如何欺负，才从一个小受气包变成现在的样子？那天他说的话，难道他认出我了？不行，沈芊芊，你是修行之人，你绝不能美色无视，坏了道心。今日我还是自己去归宁，不要告诉他。爹，这是我和夫君给您准备的礼物，上等天丝绸缎、南海夜明珠、五彩琉璃盏，这可都是些好宝贝。女儿祝爹爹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不错，不愧是我的好女儿。爹，这是我给您准备的发霉大烧饼。当年您送我上山，就给我留了一个发霉大烧饼，今天我还您3个。父亲息怒，姐姐从小在山上生活，难免粗鄙，不懂归宁要给父亲备礼的规矩。哎呀，怎么这个季节了还有蚊子啊？逆女，真以为我奈何不了你？来人，把他压住跪下，掌嘴！我看谁敢！
进了我沈家门，她就是沈家女儿，这是我沈家的家事。我且问一问，你这10几年将她丢在庄上不闻不问，何尝尽到为人父的责任？如今又哪里有脸说她是你的女儿？你，夫人，和为夫回府。你今日敢踏出这个门，就和沈家断绝关系。求之不得。不好了，大公子，老爷又病重了。齐墨，我不会安慰人，要不你一个人待一会儿？别走，陪我进。看他难过，我怎么也不是滋味呢。才稀有前缘，命中注定的传言，经风雨露出照面。主子，族老那边说家主病危昏睡不醒前，并未指定下任家主，这事明日族那边要开会定下来，以免家主后事无人操持。这群狗东西800个心眼子，多等一个要了他们的老命啊！这就去收拾他们。别去，我没事。难不成真让齐萧得逞啊？明日消息也该到了。我想大家都会同意，这家主啊，还是应该训习任能。是啊，嫡属有什么要紧的？家族发展要紧些。那我推选齐萧齐二公子作为下任家主。我也选二公子。你们可真是会自说自话，我不同意。你不同意又如何？还有人失心疯选他一个活不了多久的瞎子不成？大哥，你也没有多少时日了，何必操了？在场所有人都认可我夫君继承齐家，轮得到你说3道4？看我不打烂你的嘴！当着我的面就想打我夫人，齐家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大哥，你何时治好了眼睛，也不跟家里说一声？我不但没瞎，短时间还死不了，你不必假关心。嫡子身强力健，就要选庶子继任，齐家该不会如此荒唐吧？齐萧德才兼备，可他齐墨有什么？这么多年装病装瞎，为齐家做过什么？就是选贤任能，他齐墨哪里贤哪里能？你们圣旨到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世子齐墨文韬卓绝，才冠古今，高中金科状元，赐蟒袍玉带，金殿面圣千子。真中了状元，那可是字里门户都是的。先前是我等糊涂了，这齐家自然还是嫡子操持才稳妥。是啊，家主生前也是看重大公子，不得不说家主慧眼如炬。你们分明和萧兰说好。住嘴！什么说好？老夫从未应承。齐墨，你还是赢了。我不想为难你们母子，但想必我们也无法共处一室。我可以不计较你们多次想要谋害我，甚至可以许你分家，条件是你带着沈如月跪下和我夫人道歉，但凭我夫人处置。你别欺人太甚！哼，欺人太甚！当初沈家把我赶到山里自生自灭，后来又让我替你成婚，有没有想过这是欺人太甚？各自扇满300个巴掌，我要听见响。双方计数。徒儿处理好家中事务，尽快归山。师傅留。我是现在同他说，还是电视后同他说呢？现在同他说，他岂不是要伤心过度，茶饭不思，影响电视？电视后说，我要是舍不得他了，岂不是坏我道心啊？说什么呢？你与我一起一落一落看遍星河，一动一我一种别样鲜活，你就是这世界里一个我。先喝点酒暖暖身子，这么多年过去，你还是不会水。要不是你，我也不会掉进水里。你果然记得。我为何不与我相认？不就是我小时候掉水里，你救了我一命吗？我也已经报答你了呀。
这点小事不用拿出来讲了吧？那你为何不说你是沈家女儿，偏说你是农户之女？哼，还不是那时候渣爹嫌弃我，不让我对外称自己是沈家的女儿。其实我一直对你这就不好，这酒里被下了合欢散，一定是齐萧夫妻俩怀恨在心，肆意报复。芊芊，你别看我啊，我可帮不了你。我不愿意为难你，我自己去冷泉。与你提灯又小寒，久闻句是春茶这么大的天，在冷泉里泡一夜，人都要飞了。芊芊，我的错，可就没这点了。无论如何，电视归来，不给你一场风风光光的大婚。主子现在是满面春风，是不是和沈姑娘有进展了？叫什么沈姑娘？叫夫人。是，往后主子和夫人的日子必然是顺顺利利。年少有为，经才绝艳，而应居侍郎之位，协理尚书省，3日后上任。朕会拟好旨意，在齐家宣读。草民斗胆，请陛下推迟7日，与心上人完婚。哈哈哈哈，还是个情种，认准了。我真的很舍不得他。当我是修行之人，有师父保护我，我才能活到这么大。我不能对不起师父，抱歉了，齐墨。这辈子我们怕是没有缘分。夫人，芊芊。大公子，少夫人不见了。离开齐家以后，本想继续修行，却发现自己早已怀有身孕，自觉无颜面对师父。于是我上了山头，成了寨中3当家，好说歹说，让一群山匪从良，成了野生镖局。饶命啊！真的没有值钱东西。我可是走这条道进京去拜见左相大人的，你们敢？老二，你看你长得凶神恶煞，吓着人家了。这位公子别怕，我们是专业护送车队的保镖，只要50两，嘿嘿，保你一路平安。现在的山匪这么正规？公子别怕，我们是正经人，不会强买强卖的。但你离了我们这山头，要是出了事儿，我们可就爱莫能助了。1人50两，谢谢公子惠顾。小贺真机灵啊！哎，俺啥时候娶媳妇儿也要生这么机灵的崽儿。那是咱小妹机灵，生的娃自然可爱。你生的娃能认识2个字儿就不错喽。我出100两，你们护送我进京见左相。小生手里有边关凤将军的密令，不敢声张，只能贸然叨扰左相。这一路想必腥风血雨，你这般手无缚鸡之力，如何进了京都？路上遇见几位好心人，护送小生进的京。朔风，把这几位好心人带上来。我的娘哎，怎么是前夫啊？乖儿子，堂里那是个大贪官，你要是见了他，就得死翘翘了。娘跟赫赫走，赫赫来的时候看到一个狗洞，可以钻出去。你们不干山匪，干起护镖的买卖了？这不是老熟人吗？当时跟小妹关在一起那个，哎呦，老二，你踩人脚干什么？哎，用小妹的话说，你这就是带不动的猪队友。你们说谁？孩儿啊，这个洞怎么这么小？你自己钻过吗？没钻过呀，这是狗洞。赫赫不是小狗，不钻狗洞。我真是生了个大孝子。娘亲，加油！钻狗洞都不愿见我，沈芊芊，你就这么讨厌我？在山上这几年消息闭塞，我今日才知道，齐墨成了传闻中的左相，5年便蟒袍加身，位极人臣，亲自处理了沈家贪墨一案，把我那个渣爹和姨娘都修进了大狱。我那妹被从府里扔出来以后，很快把财产挥霍一空。妹夫终日酗酒，妹妹嫌弃他无能，到处勾三搭四，听说还染了脏病。我知道齐墨有意替我报仇，心里有我，但我不能。你可知这几年我找你找的呢？
这小孩是哪来的？难不成他是我？他不是，他爹风寒了，今天没来。娘亲，你确定吗？赫赫觉得不，你不觉得？沈芊芊，你才离开我5年，便有个这么大的儿子，变心就这么快？我们只是演戏，都结束了。我什么时候变心都和你没关系。哎呦，谁？本来只是寻个树杈睡懒觉，谁知这一听啊，是我家小徒儿在谈恋爱呀！师傅，不是我说，年轻人，你眼睛瞎了啊？那小孩简直就是把你的脸磕了一遍，哼，吃起醋来就没智商了是不是？徒儿啊，遇到个好男人可是殊为不易呀。最重要的是，师傅我也看得出来，你对他是有情有义，不然你也不会孩子都打酱油了，嘴还这么硬。是等着过年给师傅我做硬菜吗？可师傅，我可是入了道门，我不能贪念红尘俗世，毁了道心。哎呦，傻徒儿你是居士，居士便是俗家弟子，恋爱还能毁了道心？道心这么脆弱吗？居士可以成婚？自然可以，可以动心？那不是废话吗？师傅，你以前也没说。那也是我没想到，我的徒儿有这么傻呀！你的笑脸，好多话在心间，怎么不想离开你寸步之间？你会不会发现，不想离开？羞羞，问题解决了，为师该走了。这根红线是天注定的，你俩好好把握。我就知道这个叔叔跟我一样帅，必是我爹。你放开我！那你可还愿意与我再成一次婚，做宰相夫人？我也明了你对我的感觉，让我们约个时间，例如下一次见面在明天。